家好，我是丽美。现在正是薏米大量上市的季节，非常的便宜，我们这里平均才8毛钱一根。朋友们，你们那里卖多少钱一根呢？薏米虽然好吃，但是也不太好保存。要是保存不当的话，吃起来的口感要么发硬，要么就容易串味。那么今天就给大家分享一个关于薏米保存的好妙招，方法非常的简单，而且放上1年还跟新鲜的一样。大家就跟着视频一起看一下吧。首先我们先将薏米的外壳先撕下一部分来，这里要注意外皮千万不要全部都撕掉哦。每根薏米需要保留下2到3层的外壳下来，将这个多出来的根部也一起掰掉，不要这个裸露在外边的薏米须也不要，用剪刀将它剪除。我们将薏米的外壳留在上面，尽可能的可以锁住薏米的水分和营养不流失不串味。将剩下所有的薏米全部都处理成这样就可以了。接下来将它们都放入到一个大盆中，再往盆内加入2勺的食用盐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水量没过薏米就可以了。再用我们的双手将食用盐搅拌化开，食盐呢可以起到消菌杀毒的作用，可以去除残留在薏米上面的虫卵和杂质。搅拌均匀之后，再让薏米在水中浸泡15分钟左右。好了，15分钟过后，我们再简单的将薏米用手搓洗一下，再重新换水，将薏米彻底的冲洗干净。这样用盐水浸泡过的薏米吃起来会更加的放心，而且也能更有利于保存。全部清洗干净之后，控水捞出，留着备用。接下来我们准备一口锅，再往锅里加入适量的清水，接着放上蒸格，再将清洗好的薏米一根根的放进来，最后盖上锅盖，开大火将水烧开。水开之后再给它蒸上10分钟，将薏米彻底的蒸熟为止。这样蒸出来的薏米在很大的一个程度上保持了薏米的原味，而且营养也不会流失。这里要注意，大家在保存薏米的时候千万不要用水煮，因为水煮的薏米吃起来水塌塌的，而且营养也会全部的流失。10分钟到，这时候的薏米已全部煮熟了。我们用筷子将它一根根的夹出来，将它们放在一个大盘子里自然的放凉。凉透之后，我们取出一张保鲜膜，然后将薏米放在保鲜膜上面，将它包裹起来，尽量将它裹得紧实一些，这样保存效果才会更加的好。像这个样子就可以了。接着再用同样的方法将剩下的薏米全部都包裹起来。这里再次提醒大家，我们蒸熟后的薏米一定要给它放凉透，彻底凉透了之后才有利于保存，不然薏米突然一冷就会塌陷不饱满，吃起来特别的影响口感。然后将包裹好的薏米放进一个袋子里，再将袋口系紧，做好3层的保护，然后将粘好的薏米放到冰箱的冷冻就可以啦。像这样保存的薏米放上1年都没有问题，吃起来跟新鲜的一样。吃的时候取出来再给它热一下，非常的方便。好了，喜欢的朋友们就收藏起来试一下吧。如果视频对你有帮助，记得点赞转发哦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